深蓝 S09 拥有同级别最大尺寸的冰箱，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有多能装。2罐可乐，3罐，4瓶矿泉水，8瓶矿泉水。我的天呐，它在同级别对比理想 L9、问界 M9。 能装这么多，它的装载能力绝对是最大最强的，太牛逼了！而且还有一个很关键的点，你看，它的矿泉水瓶可以立着放，这一点真的太牛逼了。同级别别的车型都不行，只有深蓝 S09可以，因为它拥有最大的一个冰箱的体积，10升。让我们来看一下它能存多少罐可乐，来数一下，2罐。4罐，5罐，这是还是短的，后面是长的。7罐，9罐，11罐，13、15，我的天呐！我就这会儿刚刚放进去，它已经冰凉的了，这个温度控制的非常好啊。无糖可乐和有糖的相比之下，冰镇可乐喝的更痛快。